看我们家里现在一片狼藉，是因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要去旅游了。好，今天这期视频就给大家看我们旅游前整理行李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这些东西要放到这个箱子里啊，我们给大家看看都准备了些什么。彩彩很好奇啊，彩彩这2天呢，我们就把它放到奶奶家去养一下啊，我们会想你的。你是这样吸狗的？先把我们整理出来的衣服啊放到袋子里。我们初步呢就是1人3套啊，到时候反正都有洗衣机啊，什么都可以洗的。这一袋都是我买的一次性内裤，原来买来的时候它是独立包装的，但是我嫌它们有一股刺鼻的味道，特别难闻，所以我都洗过了，然后洗完以后晒干，那这样安心一点。哦，2个遮阳帽，来看看这个是什么，大家猜得出来吗？这是个凳子，折叠凳。为什么要带这个呢？因为我怕累，万一要排队啊什么的，对吧？不是万一，是肯定要排队。防暑降温工作还少不了这个啊。现在来说一下这个折叠的，来展示一下，折叠衣架。北京3件雨衣啊，为什么要带雨衣呢？因为真的天有不测风云，虽然那边也有洗澡，怕他们是那种塑料的，我不习惯，所以呢，就买了这种一次性的，反正用完就扔了呗。这个是什么？小鱼儿介绍一下这是什么？手账工具。他准备要在飞机上做手账，大家看看，拭目以待啊！这个是我的姨妈巾，这是我的旅游搭子，然后这个是非常轻的一把太阳伞啊，怕晒伤。然后这个是防晒霜，这个是小鱼儿的晒后修复，洗脸用的啊。当然我们也要每天坚持洗脸的啊，不能偷懒啊。这个梳子都带去，为什么呢？主要是怕不习惯。你看它发量这么多，我习惯用这个梳子了。长得贼好看吧，这个充电宝可以挂起来的，颜值贼高。然后边上那个小丢丢，这个是充电线，这个是给小鱼儿用的充电宝。这个是秤，因为我们这个行李额啊，就是它规定好每个箱子是20几公斤，24好像啊。如果我们有超的话，它会加钱的，所以用这个称一下，然后合理安排会比较好。接线板也要用上啊，因为那边它跟我们这个用电好像不一样的。然后还有转换头。这个是我买的一个麦克风，对吧？因为我们怕那边录音的话会环境比较嘈杂，所以到时候我们会用这个啊。这里就要介绍我的药了啊，吃不习惯胃疼啊什么的，那就带点测试的啊，谁知道呢啊？不是现在2阳3阳的很多，万一中了呢，马上吃这个。然后还带了一些防中暑的一些药。好了，爸爸就负责把它们全部放到箱子里去。